質詢。第一項質詢，黃毓民議員。本會財務委員會於2007年5月批准向民航處撥款15億6500萬元，用以購買新的航空交通管制系統，下稱空管系統。據悉，民航處通過8份主要合約推行新空管系統，包括航空交通管理系統，下稱管理系統合約。在該8份合約中，7份合約大致如期完成，但管理系統合約在推行上由於遇到多項涉及軟件問題而出現大幅延誤，以致整個新空管系統未能按計劃於2012年年底啟用。本會政府帳目委員會於本年6月就航空交通管制和相關服務的管理發表報告，促請運房局考慮立即委請外間的獨立專家評估該管理系統的安全性和性能。另一方面，據報在今年7月底民航處測試該管理系統期間，曾發生飛行數據處理器故障，以致整套管理系統無法運作。就此，政府可否告知本會：一、民航處管理層堅持使用該套存在不少軟件問題的管理系統，理據為何？運房局對民航處的該做法的立場為何？二、民航處在什麼情況下才會放棄使用管理系統？及三、鑑於運房局要決定就空管系統聘用海外顧問，該顧問將會負責的工作詳情為何？運輸及房屋局局長。主席，香港乃全球性的航空樞紐，對經濟發展及城市向外聯繫極具關鍵作用，保障航空交通安全向來是特區政府的重要任務，任何涉及航空交通管制的規劃和工作必定是以此為首要的考慮。正如政務司司長上星期在回應政府帳目委員會第63號 A 報告書的時候指出，新航空交通管制系統，簡稱新空管系統的安全性和效能都是必須符合高標準的要求，絕無妥協的餘地。民航處必定是會確保新空管系統在安全、可靠及穩定的大前提底下才投入運作。就黃毓民議員的提問，我現在綜合答覆如下。設置新空管系統的目的是要提升香港國際機場處理航空交通管理的能力，確保安全有效。新空管系統是按照國際間就空管系統採用的最新技術、運作及安全準則，以及參考民航處現有空管系統的運作經驗所制定。民航處是透過全球招標是挑選新系統的供應商，完全是符合政府的招標採購程序。中標者乃知名的航空系統開發公司，而其為香港開發的系統既符合國際民用航空組織，簡稱國際民航組織的最新要求，亦是與國際上最先進的航空管理技術水平看齊。新系統的處理能力及功能是比現有系統更優勝，並將是採用先進的電子技術，包括強化航班資料和數據處理能力、自動化及先進的安全警告功能，以及更精密的航跡計算功能等。新系統足以應付未來的航班增長，每日可處理8000份航空計劃書的資料，同時是監察1500個空中或者地面的目標，分別是現有系統的5倍和1.5倍。新空管系統總共是有8個合約工程，當中有7項已經完成，並且由2013年起分階段啟用。至於餘下的1個合約工程是涉及航空交通管理系統，民航處目前已經按合約要求完成所有的驗收測試，是包括實地驗收測試、飛行校驗測試、可靠性驗收測試和系統整合測試，結果是整體上滿意的。而就新系統的尚待跟進的事項，民航處和承辦商亦都是定出時間表，最遲在明年初是矯正餘下的優先處理項目。與此同時，自本年10月開始，民航處已經是為空管人員就操作新系統進行培訓，以及在明年1月起
相關的模擬試行，並且就空管人員的培訓、運作程序和新系統的過渡安排等進行整體安全評估。根據現時的進度，民航處預計整個新空管系統可以在2016年上半年投入運作。在安全至上的原則下，運輸及房屋局和民航處都是要確保新空管系統的安全性和效能必須符合高標準要求，絕無妥協的餘地。就新系統的安全性和效能，是有三個層次的監察。首先，民航處是依據國際民航組織的航空安全管理指引，為新系統訂立嚴格標準和進行整體安全評估。第二，民航處自從2012年起已經是委聘海外獨立專家，為新系統在進行這個安全性評估，確保承辦商在開發系統的過程當中遵照國際間的品質標準。第三，為了進一步去確定新系統的安全性和效能，運輸及房屋局是認同政府帳目委員會的建議，已經是剛聘請海外顧問，就新系統的運作和操作人員的準備狀態直接向我提供獨立意見。最後，黃議員問題中提及有報道指今年7月底民航處測試該管理系統期間曾經發生飛行數據處理器的故障，以致整套管理系統無法運作。在這裏我是必須澄清這個報道的說法。根據民航處的報告，報道所指的測試實情是民航處人員在今年7月13日展開為期一個月的可靠性驗收測試，目的是去深入測試新系統內各個子系統在不同運作情況下的可靠性。民航處人員在7月31日其中一次的測試過程當中，是刻意去測試新系統在輸入非正常的航空交通指令情況下的反應。一如系統所設計，新系統的飛行數據處理器在接獲非正常指令之後並沒有執行有關的指令，但是當時的備用和最終備用兩個子系統的飛行數據處理器就由始至終都是如常運作的。事件是測試過程的一部分，屬已預知的情況，實非報道所指的故障。為了更配合空管人員的工作模式，民航處已經同承辦商是完成改善方案，令到新系統的飛行數據處理器日後在接獲非正常指令之後，除了是按原有的設計不執行有關指令之外，亦都是會提示空管人員他所輸入的指令不獲執行，以便空管人員是盡快去更正。黃毓民議員，主席，審計署63號報告書有兩個章節是講民航處，一個是民航處總部的那種貪腐的行為，另外一個就是這個空管系統。空管系統是攸關這個飛航空權，人命關天，10多億抌落鹹水海。帳目委員會特別出了一份報告講空管系統的話，你換忽職守，你的屬下換忽職守，是嚴厲譴責通斥你，結果你高高舉起輕輕放下，你都要炒油。我告訴你，主席，他沒有答我問題。你說聘請海外顧問，幾時聘請？你說已聘請，幾時聘請？幾多錢？邊度人？主席，你給他答吧。還有，為什麼民航處換忽職守的人你不追究他？局長，黃議員你問了問題，請你坐下。局長，首先主席，我是答了黃議員的問題的。第二呢，就我知道審計處它有兩份的報告，一份是針對這個民航處的新總部大樓當中涉及的有關沒有民航處在處理這個新總部大樓的工程過程裏面是沒有完全去遵從政府內部的程序規定。第二份報告就針對新空管系統，正如我在主體答案所說，新空管系統的進度呢是整體上滿意的。我必須打斷他的答覆，我是問得很清楚，你說已聘請海外顧問，何時聘請了？是什麼海外顧問？還有你的下屬換忽職守，你有沒有追究？是不是很清楚啊？坐低。他是沒有答到我嘛。黃議員請你坐低。局長，有關黃議員問
並請顧問的。主席，我是嘗試去答他，不過不給時間我，他就打擾我。就黃議員所針對的兩點，我可以好比較清楚地去回答他。第一呢，我們是剛聘請了一個獨立顧問。當然啦，我是在看了這個政府帳目委員會的63號 A 報告書之後，我作為局長，我決定是有必要有所謂第三層的監察，所以是決定再聘用一個獨立顧問，是直接向我提供意見的。政府去聘請海外顧問是需要程序的，需要時間的。那這個程序剛完成了，我已經是委聘了。這個獨立顧問呢，是英國的，英文叫做 National Air Traffic Service， 或者可以譯作呢是國家交通航空交通服務有限公司。那它是會確定，幫我去確定這個新空管系統的運作和操作人員是否準備就緒，所以英文就是 readiness， 無論是個制度系統的 readiness， 或者是人員，即、就是操作人員的準備就緒。那務求呢，在兩方面的準備都是妥當，咁然後佢就會俾意見俾我，係咪都同意咧？呢、這個新空管系統咧係啟用嘅。至於黃議員提到政府帳目委員會就民航處喺管理啊其他各方面嘅問題，我哋當然政府方面咧係好清楚政府帳目委員會嘅意見。政務司司長喺上個星期喺呢度咧亦都講，政府係會嚴肅處理嘅。咁運防局喺早前咧係要求民航處處長是提交詳細的書面報告，解釋新總部大樓未有完全遵從政府內部程序規定的原因詳情。在4月他的報告之後，我們認為尚是有需要進一步去澄清、說明和跟進的事項，於是局方是委派專人去跟進這件事的。局方人員是即將完成這個審視，是會交報告書是給我哋負責運輸嘅常任秘書長，咁就決定咧，係按既定程序可以做嘅下一步工作。